喂，谁呀？谁呀？你好，谁呀？你好，你把儿子弄哭了？没有，什么情况？你别误会，我不是坏人。你等一下，哎，哇，这孩子哭的，真不是我弄的。妹妹你好，我不是坏人，我是找到我小孩那里乱哭。没，真不是我给他弄哭的，他可能摔倒了。我是在附近钓鱼的，我看门口有香蕉，我就走进来，想要一块香蕉钓鱼用。你看能帮忙给我一块吗？你要这香蕉钓鱼啊？这香蕉怎么能钓鱼呢？这个香蕉钓鱼很好用的，之前我有钓到过，我给您看看。我有香蕉钓鱼的呀？都没有听过。我真的不是坏人，你看，这是我之前钓到的鱼，都是很大的鱼。真的假的？那么大？对，真的。你看，用香蕉能钓这么大的鱼？可以的。你看可不可以帮忙，就是给一串香蕉给我钓鱼用啊？您家里喜欢吃鱼吗？你要多少嘛？是这样的，就是你给我的越多，我钓的鱼就越多。我这个还没有熟，你看那么绿的哦，我还说放在这里，等到太阳吹一吹，吹熟了之后再吃的。是这样，因为我不吃，它没熟也没关系。就是这个香蕉呀，不白跟您要，等我钓到鱼，会把我钓的鱼送回来，咱们就当交换，就换个美好，换个信任。你看这样你愿意吗？你要多少嘛？可以给你一点，没关系的。我想要这一串，您看可以吗？串呢？我留给小孩吃的有一半嘛，一半可以吧？这黄一点的给你嘛，黄一点的看好钓一点。是这样的，就是香蕉越多，我钓的鱼就越多。你看孩子喜不喜欢吃鱼，还有家人，我多钓点大鱼给您送回来吧。哎，没事，哎，你先钓嘛，你去钓嘛，没关系。好，那谢谢你哈。那孩子哭真不是我弄的，妹妹，你还在里边哭呢，你看看是不是有没有摔坏了，磕坏了？行，你哪里进来的，把我小孩给搞哭了？没有，真没有。那我就先去钓鱼，然后天黑之前我会给您送鱼哈，您记得在家等我。哎，你不会不回来了吧？不会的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回来哈。那谢谢你哈，我先去钓鱼。哎，拜拜啊。要想鱼上岸，得拿粮食换。咱先给鱼做个饭。这到了广东啊，香蕉遍地都是，家家户户都有香蕉。来，老廖，帮忙扒香蕉。别吃了，最后一个还吃。点火。加入生命的源泉，放入红枣、山楂片、菊花、金樱子、桂圆、枸杞、人参片、灵芝片、黄芪、红糖多来点，蜂蜜多来点，加入白酒。哎，今天怎么换白酒了？毛子没了？没，今天我特意换了这款赢家贡酒，这纯粮食酒，香味穿透力强，对大鱼的诱惑力不一样。西部风鱼城宴来2块。维他米多来点，搅拌均匀，小火慢炖个1326秒。快点的，干锅了！欧了，来，粉丝先尝一口，老六再来一口，怎么样？甜不甜？挺样。甜啊！出锅，开始钓鱼。要想钓得多，咱得打重窝。那么一大串香蕉煮出来就这点东西，这是很珍贵哟。走你！今天我们钓这个地方啊，巨物横行，估计这个香蕉这么大块，那鱼一口就能吃下去。只要它来，我们今天就能暴富。这香蕉啊，很多一煮都化了。走你 ！OK， 最后一勺，走你！开始钓鱼，我们钓大物直接挂壳地，抛出希望的第一竿。走你！钓大鱼要往回拖一点。来，好家伙，哇，直接飞起来了！我还想呢，刚才说不知道是什么鱼，一直有口。我去，哇，拔河，这鱼好猛！
今天的第一条鱼，开门红。刚刚炸水时我看到了，这条鱼好大，哎呀，这么冲吗？第一时间离开我们的窝点。没想到啊，这香蕉这么招青鱼喜欢吧？你看，四处都是香蕉树，估计这边种香蕉的多，可能很多人就会用这个水果啊去钓青鱼。今天我们的任务就是多钓几条大鱼，给那个姐姐还回去。我跟你们讲啊，那个小孩真不是我弄哭的，真的是路过听到孩子哭才去的。你看这一家人也很幸运，我钓大鱼给他们吃。老六，哇，我感觉他没啥太大力了。刚开始这冲真的是吓我一跳，但凡我要不注意，肯定就脱漂了。往后退，来，我看看，哇塞，不小，青鱼，哇，超，好家伙，这第一条跟个猪一样，还可以这条鱼，第一条得有个20多斤吧，快下护体。有了这一条鱼啊，我们心就有底儿了。那些香蕉虽然在广东这边不值钱，但是在我们这里是一份信任，我觉得是很沉重的。争取我们今天多钓一点鱼，快加油！估计刚才那条鱼太大，惊扰到窝子了。这鱼不吃人得吃啊！干饭，整2口。白酒怕不是会上头。这赢家供酒冻藏酒，用的是大别山脉的泉水，好水出好酒，不仅醉得慢，醒得快，还有回甘。喏，哎，是挺顺，味也正。这 A 股上市10年的老大哥，味道这一块没话说。好酒配好菜，讲究，这好吃，吃这个。味道是不错。那大两口。黑标了，好鱼给口了。来，哇塞，飞起来了！哦，起来，漂亮！这一条可是等了好久啊，我还以为窝里就1条鱼呢，没想到吧，这窝里还有。刚才我都想放弃了，还好我耐性比较足，感觉这条还不错，应该也不小。刚刚飞起来的那一瞬间，我看到了是条青鱼。这个香蕉竟然招青鱼，这是一个混养塘，里边有青鱼、草鱼、鲢鳙、鲤鱼，什么都有。可能今天天气好，所以青鱼容易开口。老六来，要稳一点啊！哇，不行不行，好像有点大，顶不动它，就差2寸。又来劲儿，又来劲儿，又来！我还想跟你拍个照呢，我得把你的力泄一泄，不然一会儿它抱起来不听话。感觉差不多了，哎，这会儿它就听话了，进来了，漂亮，这个好大，看这条鱼的皮毛多好，别蹦别蹦，哇塞，这个皮毛漂亮吧？看看，啊，通体雪白，一丝不挂，快放护理，进去吧你啊！这鱼啊，进了护里，心才放肚子里。快，现在时间还早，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，争取多送2条送回去。拖着走了吧？我感觉是的。好家伙，盯你半天了，不行，天快黑了，不行，不能跑。哈。太阳啊，只要被山挡住了，天气就会变凉。我以为今天呢就2条就结束了，没想到挺幸运的，又来1条。哇塞，这条真不小！快，老六，准备好抄啊！感觉这条应该比前2条都大。其实我们每一次出行钓鱼，都想着在钓鱼的过程中做一件很有意义的事儿，能够让遇到我们的老百姓哈。愿意给我们粮食，给我们这种食材的，能吃到大鱼，
因为这么大的鱼在市场上买都不好买啊，你有钱都买不到，所以说尽量的多钓点大的送给他们吃。有很多人说这个鱼太大了，一家人根本吃不完，但是有亲人呐，对不对？他们吃不完可以送给他们的亲人吃，好东西嘛，要分享。来，老六，哇塞，我这真不小这条，哇，可以，我看那个大尾巴这条啊，估计得有30斤，哇，这抄网能装下吗？哇，这个鱼力量好大，爆发力又强，来，准备啊，露头就抄它，漂亮，成功，这也是我们今天的收竿鱼，来看一下，哇，很有劲啊，漂不漂亮？看这皮毛，一片鳞都没有掉，哇塞，这个鱼拿到家里吃，啊，非常爽，我也过到瘾了。给我们相交的那户家人呐，也能吃到这么大的鱼，双方都开心了，对不对？快放护里，入户了才是我们的，哎，进去吧，老六，快，3条鱼加起来估计得有6、70斤了，我们就不钓了，赶紧收拾东西，咱送鱼去，快！有人吗？哎，你好，美女。这么快回来啦？啊，对，我回来给您送鱼来了。真钓到鱼啦？对你看，我们用这么大一个箱子装的，有多大？你猜？它箱子那么大，应该有那么大吧？这么大差不太多。你们这边喜欢吃什么鱼啊？草鱼啊、鲶鱼什么的。草鱼、鲢鱼啊。我给你看看我今天钓的鱼哈，你看，这么大呀！我哇，这个是青鱼，都没见过这么大的鱼哦。没见过这么大的鱼，你看它还都活着呢。哎呀，这么大！对，有这么大，这条有20多斤。这是你自己钓的？对呀，这是我自己的。你看，这钩哎呦，啊，鱼钩勾的那个痕迹还在呢。谢谢你给我的香蕉，其实那个香蕉钓鱼是很好用的。你看我给你放到哪儿，你找个盆子之类的，这么多吃不完呢。吃不完你可以慢慢吃，要不可以腌制放到这个池子里养？那个池子里啊。哇，啊，这个地儿，到时候你杀鱼也可以在这儿杀的，放不下了。放得下，放得下。哇，你看，总共这那么大的鱼啊3条鱼就把这个装满了。香蕉能钓到3条鱼啊！我又加了其他东西去加工来着。哦，真谢谢你哦！谢谢你我没想到你还会回来耶。要谢谢你对我的信任，给我的香蕉啊，到时候你可以腌制一下，然后给孩子吃，可以慢慢吃啊，趁着新鲜给它解剖掉哈。我们快吃饭了，要不留下来一起吃个饭呗？饭就不吃了啊，我还要下一站。摸这个柚子，不，拿去吃吧。我手脏。好，谢谢你，好，等有机会我再过来管您要这个香蕉啊，或者要其他粮食钓鱼哈。啊，行，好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好的。哎。